好，我们刚刚本来要去吃的那家店叫什么？萨瓦木拉。对，但是因为我们叽里叽里九点半的时候踏入，然后店员就说啊，不好意思，那个九点半的话 ，last order 那个去死。对，他也说，他也没有说不行，我就说啊，这个点餐会有点困难，所以呢，对他没有明确的拒绝，他没有讲出最后那句话。对，所以有是两个腿，对不对？对对，好，所以我们现在要去找另外一家叫做 Berg。就是 Bob 有吃过一个特色的，算便宜但是有特色的早餐店。对，走去看看吧。我们现在看到这边是东口嘛？对。我现在看到新宿东口这边啊，已经可以看到歌舞伎町塔。那边有什么很最喜欢的东西吗？对，那边有一个非常好夹的夹娃娃机，可能今天不小心会出现在影片中，不知道这样。这家店啊，在日本知名网咖啡论坛上面有一个很高的分数，是3.73，它是咖啡白店。那我觉得它是因为它可以选择的很多，然后它的价位是真的很便宜。像我点这个啊，它叫做 Deluxe， 应该说豪华早餐吧，然后才670块日币而已，超便宜。我点的是 Morning Plate， 就是 Morning Plate。然后它可以有 ham 或者是沙拉米，然后我点了这个沙拉米，应该是类似就是意式的腊肠，然后一杯看起来应该还不错喝的热咖啡，然后这样子的话只要506块，超便宜，超便宜，这个其实跟台湾的早餐店价位已经接近差不多的价钱了吧？如果换算成100块的话，甚至比台湾还便宜。了，哦，哇，很浓哦，好喝。我刚看他那个准备速度超快，他感觉是都弄好了，然后在旁边马上弄上来的，十秒钟就好了。所以说，可能给上班族，你只有20分钟的时间，就赶快吃一次，赶快走掉。所以是 fast food 的早餐版，可以这么说。面包好还不错，我其实非常钟情于这种很传统的吐司加奶油。简单好吃，好爽。哦，还蛮好喝的，不会太苦涩。从我这个角度看过去啊，基本上外面就是东口，然后 Lumine East 的熙来攘往的人潮，还蛮有趣的。大家下次如果逛街的时候有经过的话，不妨考虑一下来这边吃个早餐。好，我们刚刚吃完早餐啦，那为什么我们现在走在地下街呢？因为最近东京的是太热了，每天都35度左右，所以呢，我们就走地下街。好，我们可以从这边一路接到新宿院附近，可以避开上面的阳光啊。对，这真的是只有新宿通包博才知道的。就是我，哎，要跟川谷川一起吃饭吗？对，我们要感谢他帮忙推广这个台湾的观光。Yes。好，跟川谷川一起做什么？我们一起去逛这个啊，反正就是高雄的三凤宫。赞。好，我们现在已经出到地面上了，对不对？对。这边是我第一份工作附近的长这样子。对，我们有一集有带到这里。对，讲了很多你的那个秘料，对对对对，大家可以回看那一集。然后一直吃中华食堂，对对对对，好痛苦。好了，我们现在到新宿院了，带大家进去走走吧 ，Let's go。这位老哥，请问一下你的这一条抹布是干嘛的？它还有。太热了，这是新买的，那吸水力比平常的抹布比平常的那个毛巾多7倍左右。对，然后回家也可以顺便拖地啊。对，对对对，电视上还可以帮人家擦包包。好，我们刚刚一人买了500块的门票嘛。对，现在已经正式进到新宿御苑喽。嗯，就果然是公园里面，就是比较没有那么热，稍微好一点点。对啊，今天的天气跟前几天比，已经算是很 mercy 了 ，mercy，mercy，mercy。我这几天来东京啊，有点出乎我意料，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是9月初8月底嘛。对，九月初了。对，九月初。然后
我前几天在反正在外地拍片的时候，觉得哇靠，怎么现在就是日本变得又湿又热？啊，今年真的蛮夸张。今年好像从六月开始就已经破三十度，然后七月一就是猛暑日，好像就三十五度以上的日子是史上最多。我靠！然后一路到八月，然后七月的时候又有梅雨，所以梅雨又降三十五度，那时候真的受不了。然后八月的时候稍微好一点，稍微干一点点，但是到八月底的时候开始狂下雨，而且下一下。你朋友不是跟你说那个对马自力夏天的事情吗？对对对。就是我的朋友还有说，以前可能二三十年前，就是他刚那时候是小朋友的时候，三十度就算是很高温的，所以那时候他说啊，今天破三十度，那大家就觉得哇好热好热。但是对我们现在来说，三十度可能是晚上的温度。对，对，所以大家可能觉得说，哎，来东京，夏天来东京避暑一下的这一件事情，我觉得千万还是不要，就是不要轻易尝试，不要轻易尝试。而且现在湿度也变好高哦。对啊，像今天湿度，今天可能还好，前几天湿度都八十几这样，体感温度可能到四十度左右。哎，日本气候会比较少一点。对。我原本以为啊，里面一个位置都没有，我没想到我们进来了，竟然坐到这么棒的位置，哇！今天真的是最棒的休假日。好，其实我上个月才来过这一家，但那天天气不太好，所以今天也是蛮幸运。好，我们喝完咖啡，接下来要干嘛？咖啡店分数也是超高分哦，3.78，然后快2000的评价，咖喱百品店的。我点是番茄茄子鸡肉咖喱，然后再加了190块的起司。好，那我点的一样也是那个茄子番茄的鸡肉咖喱，那我没有加 cheese 的 topping。哎，它这家的咖喱啊，有点接近汤咖喱的那个浓稠度，是比较稀的。这福神字啊，我超爱的。我也是，在日本吃咖喱，我个人觉得必加的福神字耶。Yeah。香料味非常浓郁，如果你很喜欢吃新香料比较就是香料味重的咖喱的话，这家非常适合。我还蛮喜欢它的小番茄的，因为它的甜度很够，然后炖得很软烂，所以那个我觉得甜味有点在点缀那个咖喱的辣度。哦，第一次吃饭吃到大力汉小力汉，真的，哦，毛巾都拿出来。对，因为刚刚那家店有点尴尬，就是它的温度是如果你没有吃辣的话，勉强。对，但是吃辣的话，就跟在外面没两样。我刚才看到一个女生，她就是脖子上装那个就是有冰块的那种。对对对。然后她再拿一个电风扇，这样子边吹电风扇边吃。对，那满头大汗。因为我们2点要去参加一个 Big Camera 的感谢祭，然后我们想说再偷一点点时间去夹娃娃，这样，因为实在太想夹了。大感谢祭，虽然说我们也可以感谢祭完再去别的地方，也是可以。但是我们现在就是想夹娃娃，对，就是想先夹一下，对，想怎样？好啦，我们要夹娃娃的地方就在这座大楼里面啦。我们的频道呢有这个东极歌舞伎町塔的单独介绍，那这一层楼呢就是一个。它应该是叫新宿歌舞伎后，然后它其实原则上是一个美食街这样子。来讲一个咒术回战的下游街。我们玩的这个机台夹一次要320块哦，有点贵。啊，算了算了算了，夹不夹这样子。好，第二次尝试。好，这个机台一次350啦，也不太便宜。对啊，
我们策略是夹中后段，对，但如果你能够700就夹到的话，也算是运气挺好。好，看能不能让它翻过来。哇，完蛋了，太后面了，好紧张，太后面，太后面，太后面，完了，完了，完了。哇，哎、欸、啊，翻过来啊，等等，翻过来啊，重来一次啊。恋上换装娃娃的喜多川海梦，试试看啊。这个连我也想夹的，超性感。娃娃，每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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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盖每盖。刚刚夹超稳的，对不对？对啊。喜多川，喜多。拜拜。整个爆炸，真的。看我可怜啦、啊！好，刚刚店员帮我们往这边放了一点，对，因为他看这位老哥太可怜，太可怜，对，这位宅男大叔太可怜了。哦，有戏了吗？有戏了吗？有了吗？好紧张哦 ！Yes！ 耶！耶！耶！终于，恭喜恭喜！啊 ！Finally， 喜多川，耶！海梦，喜多川。喜多川，喜多川，喜多川，亚妹亚妹啊！九九九九九九对！我很认真在考虑要不要想要重摆，对。来，没关系，再来一次。对我自己有信心。好，夹到穿夹，好，没有了，绝对这个绝对没有了。好，没，还是涩谷夹，涩谷夹，涩谷夹，涩。我现在没有夹到喜多川，有点不爽，对不对？有点不爽。好，今天不要参加聚会，因为我刚最后那一次，我不应该。夹太后面，当然也有可能夹前面也没夹到。好了，就夹，让你免费夹一次。220。好啊，收买我啊！220讲收买我，还是日币啊？这边机台一次是100块的，所以夹子还蛮松的。对。哎、欸，感觉不太容易掉下去。嗯，几乎都不会起来。对，那我们是要放弃还是继续呢？再夹一次看看，好，再夹一次看看，看有没有什么技巧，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如果你觉得这个机台夹起来不对你胃的话，可能就换一下比较好。像这个我就抓不太到，目前没有什么技巧的感觉。就感觉它要微调非常多次，所以可能不好夹。好，算。我们刚刚从这边下来之后呢，在这一家夹了一下，然后现在到。对面这家 Game Panic 夹夹看，你对海梦的爱到底有没有那么深呢？那我们准备去参加集会喽！哦哦哦哦哦哦哦！算了，反正我投了560次，就把它夹完吧。我总觉得好像 OK 耶。哎啊，越夹越回去啊，最后就回到这边、哎、啊、哎，真好玩。好，只剩半小时，我们这次真的要去参加活动了。真的吗？哎，奇怪，我们不是东京上班族的假日吗？为什么好像？为什么来公司电梯？因为上班族的假日，因为我们其实是网红，所以上班族对我们来，上班族假日对我们来说也是拍片的日子啊。我们今天要来的是 Big Camera 的感谢季。Go! 现在大概快5点，然后我们结束我们刚刚的社交活动了。对啊，刚刚见到了很多好几年没见到的 YouTube 伙伴呢、欸。
对啊，很多老朋友什么。林太子小姐。以后对。以后，然后。思雨轩陆奖。对。然后也认识了一些新的，竟然从小时候就看我们影片长大的人。对对对对。Maggi 跟新朋友 Vivi。然后不一定都有拍照，但有的话我就放在这边。好，我们现在要去寻找一些私房涉谷的私房景点。好，好，我们要去继续夹娃娃，拜拜。这样有点难夹，我觉得。走，完全不动，就等嘛的，纹风不动。我刚刚想说放500块起码让我动一下这样子，为嘛的，就为诈骗。对啊。涉谷为诈骗术，假掰。涉谷诈骗篇。哎，真的太夸张了吧！哎，真的，哎呦！好，我先来试试看海梦啊。我刚看完你夹之后，我已经对这家店没有信心。好，没关系，我们还有其他家可以去。帮大家把雷电排除掉。对。哦，哎哎哎哎啊！所以我刚刚运气不好哦。好吧，这家会动，那我再夹，我再看好了。嗯。好、哦，好像也是不太好夹了。对，好。好，我们在涉谷两家店小小夹都失败之后，现在应该要前往哪里？其实还前面还有几家门市。好，然后我们下一个有可能会去的是池袋，为什么呢？因为你们可以进去讲。我们在涉谷的体验大失败。对啊，我们抱着必死的决心，一定要夹到喜多川海。是也没有了。我今天预算30000，哎，这少夹了。哎，所以，我们接下来要去秋叶原继续夹喜多川海梦。哎呦，怎么有点 deja vu 的感觉？如果有认真看我们频道的观众，看完应该刚看完，可能神乐丁半日游，想说，哎，晚上不是才来过秋叶原？因为我们为了喜多川海梦，又来到这边了。对，然后我们因为上次夹的经验有几家还不错，嗯，所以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已经有点变成是夹娃娃之旅，然后我们就继续来夹夹看。我今天很想要夹到喜多川。我们今天去了很多 Gigo， 对不对？对啊，但是这一家是那个 Namco 南梦宫嘛，万代南梦宫。好，然后来夹我的喜多川啦、啊。这边的夹子也是我喜欢的，就是比较坚固型的夹子。先从中间开始夹夹看。好，还算会移动，那就继续吧。好，刚请店员帮我放回去了，我们就继续吧。他刚刚讲了一串，我不知道是什么，可能就是说现在这样给我一个几率比较高的吧。哦，隔壁有人夹到了。好，希望这次可以成功啊！喜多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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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喜多川 get！ 耶，今天也花了。几个千元啊，先不要讲，老婆可能会生气。终于夹到了喜多川，我在这边可能有黄标的疑虑。夹到喜多川之后，我们觉得今天有种达成使命的感觉呢，超圆满的。我们来回细数一下我们这两天的战利品。来，你先。我夹到了另外一个链柱，然后以及今天这个喜多川。哎，你不是夹三个吗？两个而已啊、哦。两个而已吧。哦，对啊，忘记了。好，我夹了三个。对。哎，一个是超大超赞，现在最屌的链柱。对。然后一个是超性感的喜多川。对。然后还有一个是那个好 Nezuko。对 ，Nezuko， 其实我也蛮喜欢。哎，我夹了三个女角。真的？这是否代表着什么？哎哎哎啊！在秋叶原狂夹女角的我是否搞错了什么？对，一个新的轻小说就此诞生，好色的感觉。对，然后我们现在再去找几家店，对，再去随便夹夹。对，说随便夹夹，但是花的金额可能不菲。对对，然后我也渐渐感觉有点饿，然后我们就可以顺便去找吃的。耶、yeah. ，好，不过我们发现一个新型的，就是它是用这个环，然
然后去勾那个东西，这样。对，然后我们现在来玩玩看。我先就试着付钱看看。哎，要晃哎、欸，晃对呢、欸。对啊，这有点像台湾那种晃夹，晃夹的技术。哎，完全没有。哎、欸，这技术成分就变很高了。对啊，对。对啊。然后再夹一次。好。就要赶快趁它还有晃的时候，赶快下下勾，就勾到别人都没勾到。所以要，我觉得重点是要快，对，就是晃的时候赶快按下，对，对，好。你好像完全没有想要夹到这只，对不对？对，我刚刚就是也是一样，一百块，然后五次，然后莫名其妙就夹到。夹到这叫什么东西？这是那个《链锯人》里面那个很帅那个酷的那个。哇，恭喜！好，可以吃饭了。耶、yeah ！我这是曼哈顿等级的火锅饭，它是小锅短碗，这1200块有炸鸡、热狗，还有一只炸虾，一颗蛋。好，开动吧。好吃。好，那我点的就是我每次点的经典的炸鸡排咖喱，然后是中份的900块。嗯，就是很豪迈，很爽，味道很重，熟悉的味道，很好吃。勾勾咖喱真的蛮推的，因为我觉得它那个金泽咖喱的味道就是，是日式咖喱，但是呢，它味道还蛮重，所以我觉得适合喜欢吃味道重的人，然后喜欢吃炸物的人来尝尝看。好，吃饱饭了，我们就继续夹，把剩下两三家夹娃娃机的店全部都夹完吗？没有了，稍微夹一下就好了。大家记得要去 Big Camera 使用东桥专属的折扣优惠券。Yes。请问一下，我们刚在那个店家大概做了什么行为？我们夹了很多次娃娃，然后我们都夹不到，所以现在我们花了不少钱。不是啦，什么？我是要你讲说，我们已经学聪明了，就是先测机台，你怎么自曝其短呢？对对对，我们知道。好，重讲一次啊。好，我们就是知道自己要测试机台的方式。对对对。假设就是一夹起来很松的话，那就代表说，那我们可能再试个一两次，那就放弃了。没错没错没错。对，不要觉得说，哎，好像就是哦，有动了有动了，然后就硬夹啦。对，所以我们现在的战略就是回到第一夹，我们觉得100块夹一次，500元夹六次，而且它夹子自由移动，而且夹子还蛮紧的那一夹。对。对，有可能是这里最佛心的店。今天会不会看完之后大家都退订了？也是不会，因为也没有多少人会看，嗨，1-2万而已，嗨，当然也蛮多的，嗨。那我们今天体验了大概十几家夹娃娃的地方呢，我们最推荐是电器街口旁边的 Namco。但是呢，夹娃娃这种东西啊，就是其实看运气啦，然后以及夹娃娃变动很快，所以呢，还是当场来测试是最好的哦。好，所以这证明了它每一个机台的松紧度应该都有微调过。对。啊，我现在其实心情怎么讲，有点微沮丧。怎么说？对，因为刚刚我自以为，那一家店 Namco 是好店，对不对？因为他刚刚讲了。那个好店的原因，可是没想到他那个下游节其实还蛮难夹的。对啊，我还在店门口大放厥词说，就是这个是我们今天觉得最好夹，没想到是其中一个好夹，并不代表所有的好夹。然后瞬间打脸。对，所以羊毛出在羊身上嘛，可以。对，猪毛出在猪身上，对不对？老鹰出在鹰身上。好，没事没事。好，那我们接下来，接下来就从秋叶原散步到上野了。那今天这部影片可能中段基本上没什么内容了，都是我们欢乐在夹娃娃这样。对啊，但我必须说是，其实我觉得今天拍这个 vlog 我觉得是最轻松，然后对我自己来说是最有趣的一集。对啊对啊对啊。好，感谢大家收看我们这个虽然没有营养
但我们两个自己很快乐，因为夹娃娃是我们大概最近几个月旅游开放后一起找到了新的共同兴趣。对啊，这是支撑起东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支柱跟羁绊，对不对？可以这么说。因为就花个几千块，但是我们有达到休闲的目的嘛？对，花了几千块达到休闲目的，那我们可以去妓院，没有啦，好啦，不够啊，那好几万，而且会出事。好，那我们今天就在上野做结束喽、嗯。我是包包，主人，大家再见，拜拜。Bye